他捧着一只碗，吃过败家的饭，破衣破鞋破帽衫。蝴蝶起舞翩翩落在他的指尖，为何长大那么遥远？他挑着重重的扁担，这般把他背压弯。我离的手上有着厚蝴蝶结，他用袖口擦掉额头沾着土的汗，憧憬着能做出这身衫。你太好骗了吗？风儿它轻轻转，大哥你们来谁嗨？穿过绵延的高山，轻转，穿过绵延的高山，吹过乡间屋檐，吹到少年的眉眼。夜晚繁星闪闪，在天际落满，人生缓缓雾漫漫，自会有答案。